希望他可以再度改变我的一生。Hey， 我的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吴清峰。今天呢，我要来参加 El Casino 的扑克牌挑战。改变我一生的一首歌，我应该会选的是王菲的《天空》，因为这首歌让我爱上了流行音乐。改变我一生的幸运物，这个是安普求来的五色线。它已经非常非常久，你看它已经就是破破烂烂、绝望的时候，我就看着这个手腕上的线，我就觉得好像得到一些力量。我刚刚就很不想抽到这个。改变我一生的人，如果没有吴妈妈把我挤出来的话，我也不会有这一生。所以显而易见，改变我一生的人就是吴妈妈。我也是为了吴妈妈一路打工拼命到现在，希望她可以再度改变我的一生。改变我一生的一趟旅行，我觉得人生就是一趟旅行，我的一生就是改变我一生的这一趟旅行。谢谢大家，下次见。还没结束啊！今年会改变你的一场沉浸式展览即将登场，登场，就用刚那个版本，要不要？今年会改变你的一场沉浸式展览即将登场，请锁定 L Taiwan。